后它的这个地貌结构又非常适合做这种电梯形式的这个运输工具，所以我们就做了这个百龙天梯。然后现在呢，无论是游客上山还是当地的村民下山，仅仅需要1分28秒的时间就可以。这是我们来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，阿凡达的取景地是这里，因为这个阿凡达的电影对我们影响很大，确实很美。